立法院伫今年初三读通过的宪法诉讼法，提高大法官释宪人数的门槛目前宪法法庭已经瘫痪235天了。今仔早起有民间团体就指出讲，虽然宪法法庭已经受理民进党党团针对宪法诉讼法的释宪的申请，伊嘛呼吁宪法法庭应该赶紧来针对这案进行审理会当来化解目前的困境。 大法官客观的问题还未解决，政治兵团早起开记者会呼吁，包含宪法法庭应该赶紧就宪诉法进行审理，化解宪政问题。总统应该扩大审监过程的透明加参与，争取更多社会支持。家立法院应该理性审查，唔通将大法官作为政党对决的牺牲品。截至今天此刻，我们在这边，我们宪法法庭 已经瘫痪了235天了，所以首先就是要呼吁宪法法庭应该尽速的就宪诉法这一案来进行审理，来化解这样子的一个宪政僵局。兵团认为宪政机关停摆问题，敢若由宪法法庭负起责任回应，有机会重新发挥权力分立的原则之下监督执行的功能。若无宪法法庭就可能伫刷落去的3年会一直停摆落去。 当今天的宪法诉讼法，它的修法结果已经实质造成人民的宪法诉讼权的影响，造成人民的宪法诉讼没有办法获得救济的这个情况之下，其实是严重的违反我国宪法的规定。一个宪法法庭的独立性与良好运作，是衡量一个民主国家能否有效保障人权一个最重要的指标。 民间感到司法院大法官人选提名也发声，伊即摆大法官提名甲审查，应该就历来审查定数的凊彩成全面检讨，而且各党团应该开放立委自由投票，佮充分检视被提名人的品质操守、和政权理念、学识甲专业。记者综合报道。